不信主场还拿不下你，圣保罗已经连续7个主场没能拿下帕尔梅拉斯，本赛季主场状态火热，能否迎来转机呢？先来总结一下昨天的情况。昨天我们是看了4场比赛，整体呢发挥糟糕，今天就1场比赛，我们来调整一下状态，为了明天继续努力。那么今天呢，正文和大家看一下圣保罗和帕尔梅拉斯的强强对话。圣保罗啊，作为一支老牌的巴西甲球队，已经沉寂了好多年了。上一次夺得冠军还是在2005年啊，那一年呢，他们是拿下了南美解放者杯的冠军和世俱杯的冠军啊，盛极一时的他们从此也开始走下坡路啊。上赛季最终是排名13位，本赛季呢发挥还不错，少赛一轮的情况下位于第7名。上轮在于博塔福哥的比赛当中啊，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，在压上进攻的时候，中场被对手抢断，身后的空当也是被对手利用，导致丢球，不但终结了自己10几场不败的脚步啊，也导致积分排名停滞不前。反观帕尔梅拉斯呢，同样是巴甲豪门啊，自从2018年夺冠之后，状态起伏不定，忽高忽低，本赛季也是一改往日的颓势，积分榜上排名第一，力压发挥超好的科林蒂安。上轮在与戈亚尼亚的比赛当中呢，他们是先丢一球的情况下，3分钟连追4球，也反映出了强大的进攻火力，目前也是联盟进球最多、丢球最少的球队。而两队的过往交手来看呢，是不分伯仲，基本上是以平局居多，也体现了两队的实力比较接近。上赛季两队共交手过4次啊，最终是以1胜2平1负啊，看似是不相上下，但是帕尔梅拉斯在解放者杯中1胜1平淘汰了圣保罗。这么说来的话，帕尔梅拉斯还是更加优秀的。而目前主队刚刚在客场终结了不败脚步，市场形象受损，再加上帕尔梅拉斯榜一的形象会被无限放大，不利于客队的有效散热，反而很好的保护了圣保罗。大家如果有其他的思路，不妨在评论区讨论一下，欢迎留下你们宝贵的意见。最后，我是郑文，一个喜欢研究足球、喜欢看足球的球迷，大家明天见。